今天为大家带来夜步舞《朋友陪你醉》14步。这个是我们前面讲过的两个基础步串烧起来的啊，一个是足跟奔跑，然后一个是前卡后卡。来，好，首先第一组，左脚起两个足跟，一、二，好，一个前卡，一个后卡，左脚啊，前卡后卡，好，加了一个侧点，侧点完了，然后一个奔跑，一个前卡，一个后卡啊，前卡后卡，侧点，这个比较好记啊，两边是一样的，然后多了一个后卡，后卡，好，然后接下来三个足跟奔跑，一、二、三，左脚点地转圈，然后同样走14步，背面再走一遍啊，来，大家选，一、二，前卡，前卡，后卡，点地奔跑，奔跑，然后前卡，后卡，点地做一个后卡，后卡。好，往前走三个足跟，一、二、三，点地，好，就可以来下一遍了。这个的话，把这个练整齐，团队跳特别好看啊。好，等一下跟上音乐。